欢迎大家。今天咱们要走进一个特别的地方，一个表面上金碧辉煌，但实际上却处处都是陷阱的世界。这就是中国汉朝的皇宫。在这里，权力可不是看谁的兵马多，而是看谁的悄悄话能传到皇帝的耳朵里。所以这就带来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问题，你想过没有？如果一场战争完全是靠说悄悄话来进行的，那你要怎么应？这个问题其实就点明了我们今天要聊的核心，那些看不见硝烟的权力斗争。好，第一部分，我们先来看看这个竞技场，一个镀金的牢笼。要想看懂这场游戏咱们得先熟悉一下场地——汉朝的皇宫。你可千万别把它想象成一个温馨的家，说白了，它更像一个镀金的笼子，一个风险极高的竞技场。这个世界跟外面是隔绝的，有自己一套非常残酷的生存法则。在这么一个封闭的环境里，什么兵马财富其实都不算数，真正管用的硬通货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你离皇帝有多近，你能否接触到他才是关键。可以说，你的脚步离龙椅越近，你说的话分量就越重。就这么简单，也这么残酷。好了，场景我们看完了，那牌桌上的玩家都有谁呢？咱们先来看第一组玩家，宫中的后妃。你可千万别小看她们，这些女性的野心和手段，在很大程度上可以说左右了整个帝国的命运。那么，宫嫔到底是个什么角色？你看，她们可不单单是皇帝的配偶那么简单，实际上，她们更像是一枚枚重要的政治棋子。她们身上最重要的任务是什么呢？就是为皇室生下男性继承人。这事儿可不是开玩笑的，不光关系到你能否得到宠爱，有时候甚至直接关系到你的生死存亡。那他们的通关秘籍是什么呢？其实说白了就是4件事，但每一件都像是在走钢丝。第一，你得生个儿子；第二，你得让皇帝一直喜欢你，不能失宠；第三，你得想办法把别的竞争对手都给斗下去；最后还要利用一切，让你背后的整个家族都跟着沾光。你看，这里面哪一步走错，都可能满盘皆输。好，聊完了后妃，你可别以为牌桌上就他们了。咱们来看第2位玩家，一股藏在影子里的力量。他们常常被大家忽略，但他们可能是这场游戏里最被低估也最危险的一股势力。他们就是宫里的宦官。一说到宦官，很多人可能就想到仆人，但这个理解可就太表面了。他们是皇帝私人生活的大管家，是机密文件的第一道关，更是皇帝最私密事情的知情者。你想想，这种身份让他们离权力核心有多近，简直是零距离啊！这就很有意思了，他们的权力恰恰来源于他们的缺失。你想他们不可能有自己的孩子，也不可能建立家族。在皇帝看来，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他们没有私心，他们的忠诚是100%给自己的。这种信任是任何大臣甚至是皇后都比不了的。你看，这么一比就有意思了。通往皇帝耳朵的路有2条，但走法完全不一样。后妃这边靠的是血缘，靠的是生儿子，但他们的命门在哪儿？在皇帝的心。皇帝今天爱你，明天可能就爱别人了，太不稳定了。而宦官呢，他们靠的是天天陪着皇帝，日积月累。他们的优势就是皇帝觉得他们绝对忠诚，因为他们没有家族这个后顾之忧。好，第4部分，游戏手册。玩家咱们都认识了，那他们到底是怎么玩的呢？这宫斗的规则究竟是什么样的呢？权谋这个词听起来挺玄乎的，但其实它有一套万变不离其宗的4步法，不管是后妃还是宦官都玩得特别溜。第1步，想办法天天能见到老板；第2步，控制老板能听到什么看不到什么；第3步，让你的对手一个朋友都找不到，把他孤立起来；最后一步也是最狠的，找个罪名，一招毙命。那他们手里都有什么武器呢？这就更有意思了。两边的风格
完全不同。后妃这边呢，打的更多是明牌，比如靠家族势力或者背后嚼舌根造谣，有时候急了下毒，搞点迷信的歪门邪道也不是不可能。而宦官那边就不一样了，他们玩的是暗器，控制文件，偷偷打小报告，安插眼线，散布假消息，招招致命。而他们最好的防弹衣是什么？就是皇帝对他们那份牢不可破的信任。第5部分结局。好了，斗了这么久，到底谁赢了？这问题问到点子上了。可能你会说某某皇后赢了，或者某某太监赢了。没错，他们是赢了某一场战斗。但如果把眼光放长远点一点，你会发现，这场无休止的内斗让整个王朝都输了。咱们来看这个时间线，这可不是小说，这是真实的历史，看的人真是触目惊心。你看，公元189年，几个宦官联手扳倒大将军，权力到手了。然后呢，168年，他们就开始大清洗，杀了几百个跟他们不对付的官员学者。再到189年，十常侍宦官集团直接把持了朝政，结果呢，引来了军阀，天下大乱。这一连串的事件，就像是王朝身上的伤口，一直在流血，最终到了220年，大厦轰然倒塌。这张图就更直观了。你看啊，后妃派系和宦官派系，他们的战绩，也就是暂时胜利的次数都还挺高的，斗得有来有回。但是你再看代表整个王朝稳定性的这一栏，我的天，低得简直可怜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他们每个人都赢了自己想赢的那些战斗，但是整个王朝却输掉了这场旷日持久的战争。这就是最终的答案，也是最大的讽刺。汉朝宫廷的故事到这里就讲完了，但他提出的问题其实到今天都不过时，那就是当权力被关在一个闭关的系统里，那么内部的争斗，这种互相的消耗和吞噬，是不是一种无法避免的宿命了？这个问题啊，留给大家一起思考。好，今天就聊到这儿。